欢先生的深夜修理铺第1章，古怪的邻居。快乐农场的边缘有个总是关着门的地洞，门口挂着歪歪扭扭的木牌，欢的修理铺白天勿扰。每当夜幕降临，洞里就会传出叮叮当当的敲打声，偶尔还闪过诡异的绿光。他一定在制造秘密武器。小兔子白白紧张地啃着胡萝卜。我爷爷说獾都爱挖陷阱。其他动物也议论纷纷。田鼠米米声称见过獾收集闪电，实际是捡避雷针。麻雀啾啾说它洞里堆满骨头，其实是修理用的牛角胶。只有沉默的老山羊注意到，农场所有损坏的围栏总在雨后莫名其妙被修好。第2章，暴风雨夜的秘密。一个电闪雷鸣的深夜，洪水冲垮了鸡舍的门。当母鸡们惊慌失措时，一道黑影闪过，是总被议论的獾先生。他闪电般的用废旧铁皮和藤蔓制作了临时防水门，又悄无声息地消失在雨幕中。好奇的小刺猬珍珍偷偷跟上去，发现獾的修理铺里堆满不可思议的发明，用蘑菇伞做的雨水收集器，松鼠废弃的硬果壳打磨成的齿轮。最惊人的是，所有工具手柄都缠着软布，防止伤到来修理的小动物。原来他晚上工作是因为珍珍突然被自己的刺扎到脚掌，疼得哎呦一声。第3章，被发现的温柔。獾先生猛地转身，爪子里还拿着珍珍去年丢失的玩具轮子，他正在把它改造成能装在刺猬背上的迷你货架。我不是故意偷看，珍珍结结巴巴地说。令人意外的是，獾先生没有发怒，而是递给他一杯用夜光菇调制的安神茶。你的刺可以借我2根吗？原来他需要特殊材质来制作新的精密工具。那天晚上，动物们第一次看见珍珍大摇大摆地从獾洞里出来，背上装着闪亮的金属支架，那是能防止它滚动时扎到自己的安全装置。第4章，修理铺开张。3天后的月夜，修理铺门口的木牌换了新的24小时紧急修理服务，任何问题都能解决。报酬1个故事或笑话。害羞的獾先生，第1个顾客是哭哭啼啼的白白，他最爱的胡萝卜发条玩具坏了。獾先生用鱼骨和蜘蛛丝做出了更灵活的关节，还偷偷加了个防摔装置。你怎么知道？我最怕玩具在摔坏。白白惊讶地问。獾先生指了指耳朵，你们在苜蓿地聊天的回声会顺着我的隧道传进来。原来他挖的地道就像天然的声波收集器。第5章，最大的挑战。丰收节前夜，农场的庆典风车突然断裂，这是即将用来给生病小动物发电的重要装置，而所有备用木材都被雨水泡烂了。可以用我的迷宫支撑架，田鼠米米提议。我的羽毛能当润滑剂，麻雀啾啾喊道。但最关键的轴承零件需要某种既柔软又坚韧的材料。獾先生突然看向自己的窝，那里铺着他多年收集的褪毛漆羽毛，原本是要给过世的奶奶编毯子的。沉默片刻后，他开始用这些羽毛浸泡树枝制作特殊轴承。当风车重新转动时，头下的光影恰巧组成了一只微笑的獾奶奶图案。第6章，意外的礼物。冬天第1场雪落下时，动物们发现修理铺门口多了个自动礼物机，投入物品就会得到改造。朵朵的破围巾变成了会发热的暖手桶，老山羊的旧眼镜架长出防雾功能。最神奇的是珍珍获得的刺尖保护套，里面还藏着能发光的萤石粉。而獾先生洞里多了面故事墙，贴满大家支付报酬时讲的笑话和故事。最中央是张泛黄的画像，年轻的獾奶奶正在修理一只知更鸟的翅膀。第7章，不再孤单的夜晚。现在每到夜晚，
修理铺总是热闹非凡，小动物们带来需要修理的物品，欢先生教他们简单的修复技巧。屋顶新装的风铃用零件和羽毛制成，演奏着安眠曲。某个雪夜，当欢先生习惯性地把修好的玩具兔放在洞口等主人认领时，发现雪地里蹲着一圈毛茸茸的身影。所有动物都捧着自制的点心，等着给他过第一个生日。我们早就想说了。白白把胡萝卜蛋糕推向前，你的爪子超厉害的。月光照在欢先生湿润的鼻尖上，这次不是油污，而是融化的雪水，混着一点点幸福的眼泪。故事看完了，亲爱的小工匠，你知道吗？每个古怪的背后，都可能藏着一颗用自己方式爱世界的温柔的心。今晚睡前想一想：一，你身边有没有像欢先生这样特别的人？二，如果用3个词形容欢先生，会选哪3个？三，你擅长用什么特别的方式帮助别人呢？可以用旧物改造一个小发明哦。